我的工作简单来说就是整空调，但是一般人请不到我，因为我整空调的地方是游轮。老曹，小大姐，好，我们等一下到主厨房那边啊，和左军那边碰一下。好的，知道。这就是我现在工作的地方，正在建造的爱达花神号。让文成那边直接把这个电送来，这边上面电我们来。好。爱达花神号总长度341米，径宽37.2米，总吨位14.19万吨，水下吃水大概在8米左右。这个大家伙是我们国家第2艘国产大型游轮，前一艘就是爱达魔都号。游轮的建造的过程呢，还是比较复杂一些的。它是由一块钢板，然后折成型，成型以后呢，需要的一些斤梁啊，然后进行焊接。焊接完了以后，由小分段变成一个大分段，有一块小积木变成一块大积木，大积木呢，然后再雕到屋里面，然后进行组装，然后变成一个整船。所以说，大型游轮在我们行业里被称为造船工业皇冠上的3颗明珠之一，它的设计、建造难度都很高，可以说是一个国家工业实力和科技水平的集中体现。以前中国没有造过大型游轮，现在上海可以了。我在我们爱达花神上面，我负责的是冷空通专业的调试工作。凡是只要有人出入的地方，无论是乘客也好，船员也好，就会有涉及到通风、空调。爱达的这系列2条船，大概4500台设备，就像我们身体的那个神经元一样，遍布在全船的角角落落。5000多乘客，1000多船员，加在一起接近6500人左右，所以说这6500个人同时在船上生活、工作，还有娱乐，还有休闲，你怎么样去保证这些人的舒服？靠的就是我们。现在我们整个团队呢，大概有个70-80号人，负责船上所有的冷空通设备的调试和功能的报验。船建造到这个阶段，其实难点出现在部门和部门之间的沟通，因为大家都有不同的事情要做，内装要做内装的事情，我们呢是要做系统和管路设备的一个功能调试，涂装部呢它要推整个区域做油漆挡膜，所以呢我们互相部门之间彼此影响，互相干涉。第一条船建造，说大家也没有经验，也不知道干到哪一块会出现什么样的问题，吵架嘛又不可避免，因为它压强太大了，它风形成类似像一根柱子一样往上打的，赶紧要这个在你们那已经评价了。快1个月了，一直没做完，你什么时候能做完？没做完，我现在要装天花了，我不等你了。半个月了，半个月不行，半个月不行。我把你封掉了以后，我在上面封掉没法做了，不然我们就只能到领导那打官司去了。大家他也想干活，我也想干活，他们有进度，我们也有进度，就是这个争吵和吵架，反而促成了我们对整个游轮建造经验的一个总结。第2条船建造开始，就避免了很多第1条船出现那种争吵的情况。对我们调试来讲，整个周期缩短了大概有6个月。像留混的位置，给我们留一下子。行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波沿就是往后走。好的。你们不让我干活，我们也不让我干活，好吧？对。我之前比较喜欢一首古诗，其中有2句话，就叫做“无人扶我青云志，我自踏雪至山巅”。我觉得这句话对我们游轮的建造是一个挺完美的一个总结的。没有人告诉我们现成的游轮建造的经验，我们自己去摸索的去建造，摸索中前进，发现问题，解决问题，最后能把整个游轮建造出来。我相信对我们整个外国桥船厂或者是整个造船业都是一个突破吧。就是因为比较喜欢海这一块的。我上大学选专业，一直到大学毕业以后选工作，一直都在海边。我来外国桥有7年了吧，这7年多里面，每次交船的那种自豪感和幸福感和成就感，真的每一次感受都不一样。然后有一天跟他一个航次带着自己家人上去了，然后我小孩和我老婆就是在上面去体验这个船的时候，那一个航次是我在登船2个月里面，我是最开心的一个航次，尤其是我小孩，都问我爸爸这是什么东西？爸爸这个是干嘛的？我们都可以告诉他，可以给他解答。然后他就问爸爸你怎么知道那么多？我说这个系统这个船就是我们参与调试的呀，我说我们建造的呀。现在我女儿对船这一块也非常的喜欢，家里面有很多的船的模型。有一次在学校里，老师问她，他说你爸爸从事什么行业呀？我女儿就讲说，我爸爸是造船的。
非常开心，大声的讲了出来。所以说我感觉他现在应该认为我从事的行业是一个比较酷的事情。